什么声音？带我们去天人阁。10号，暂且委屈你们在此下榻。这地方还算勉勉强强吧。你懂什么？这天人阁可是太古神山当年为选姑爷专门修的，人家把你安排在这儿，啥意思？你不明白？切，我又不稀罕他的姑父。是何方神圣进了天人阁，好大的面子！谁呀？云溪即将嫁入我族，你最好离他远一些，不然休怪我不客气。哎，你选的这姑爷，看着不怎么样啊。这太古神山其他地方不是早被你们彭族和其他神山的人住满了？大家凑齐材料修复法阵，好一同离去。为何还要明知故问前来挑事？你不会为了这个小子反悔婚事吧？季云霄，莫要胡言，我跟你们彭山根本没关系。你居然敢来天神山！滚！小子，你小时候还在我手上拉过青史呢，长大了竟然如此不敬尊长！你们金彭族果然是一贯缺少家教。你应知我的来历，万法不侵。你这般作为，又吓唬得了谁？哼，装模作样。替他出头，你胆子不小。好强的防御，你再试试这个。不服再来！住手！何人敢得罪我太古神山贵客？云爷爷，云爷爷，孔求几这狗贼竟自动送上门来，我们今日定不能放过他。看在10号小兄弟的面子上，今日我不和你一般见识。10号小友，此来可是亲自送归护壁呀？急什么？这阵法不是还未修复吗？小小师辈，莫要以为仗着一个护壁就可以要挟太古神山。你要知道，修复法阵，最终还需依靠我们金彭族之力。哦，你的意思是只有你们才可以要挟太古神山喽？你胡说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此番前来，爷爷特意叮嘱我询问我兄长和云溪结为道侣一事，还望云爷爷给云霄一个答复，云霄也好回去交差。你兄长云腾年轻俊杰，他日有望成神，老夫十分看好。太好了，那您就是同意了。祖父，荒域大劫迫在眉睫，还是先商讨如何修复法阵才是。云溪，我族有阵图在手，你与我兄长此刻定了这婚约，修复法阵那不是顺理成章之事。可是我……云溪，不可造次。真气死我了！这……
你可是我扛回过10村的人，不能再嫁给别人。你真男人10号，你放下我！不想嫁讨厌鬼就听我的，我还你护笔。不得不承认，大哥此时比我还男人。哼，此事我会如实禀报给我兄长，还有我爷爷。哼。10号，谢谢你。我就是看不惯他那嚣张样。云溪，务必。啊！快去吧。修，剩下的交给你了。还得是我们少爷。看您的了。嗯，少爷，您快点的吧。加油！出！读！成了，大哥，护笔还了，法阵修复了，接下来就没咱们什么事儿了吧？哼，话不要说得太早。法阵不稳，我来助你。哎，哼！